大家好，我是文瑞啊。国家统计局15号昨天这个发布数据哈，然后这些数据咱们一起来看看啊。哎呀，就是他是这么说，初步核算上半年国内生产总值61.836万哈，按不变价格计算，同比增长5%，又增长了啊。然后说这个国民经济延续恢复向好态势，运行总体平稳，稳中有进啊，稳中还有进呢，还在进步前进哈。这看到这个事情就是很无语，非常非常这个无语，又增长了5%，对吧？我是这些年观察整个中国的这个经济状况，今年这上半年是最差的，非常非常差，特别特别可怕。但是人家呢又增长了，配合这个这个20届三中全会哈，这又开始了。然后大家看一看啊，从三大产业看，夏粮再获丰收，工业生产较快增长。服务业继续恢复啊，三大产业也是欣欣向荣。大家脑子里面能不能想象到那个新闻联播里那个场景哈、啊？麦浪啊，然后又收割机啊，又是这个对吧？工业生产的对吧？生产线，对于大家能不能想起那一幕？飞机又起飞了，就这种感觉对吧？就是你就是这么对吧？说这些话，你能不能打个草稿？就现在中国都到了一个什么程度？然后呢，说上半年全国固定资产投资。24.5390万，同比增长3.9%。高技术产业投资同比增长10.6%。高技术服务产业中，电子商务、商务服务业、科技成果转化服务业投资，同比分别增长24.1%和17.4%。反正投资呢也在三大产业在那个增长啊，投资也在这个增长，一片欣欣向荣啊。对吧？反正是现在人家是撒谎都不打草稿了，对吧？他这个统计局这个数据就是拿着笔写了，对吧？随便写，对不对？你爱怎么写就怎么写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不仅如此啊，大家再看啊，上半年货物进出口总额21.1688万，同比增长6.1%，其中出口呢同比增长6.9%，进口同比增长5.2%，那出口也在大幅，进出口也大幅度的增长，你看。哎，真的是啊，那真的是运行总体平稳的恢复，这延续恢复向好态势，对吧？就是一起在撒谎，根本不考虑你外界怎么去想，根本不考虑你外界的感受，我就撒谎了，怎么地吧？对不对？我就增长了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文瑞，你还能怎么样？是不是？确实，我确实是不能怎么样，对吧？那你给我送话题，我就说呗，对不对？然后最可气的是什么？他说，居民收入继续增长，上半年全国居民。人均可支配收入20733元，同比名义增长5.3%，扣除价格因素，实际增长同比增长5.4%哈，然后扣除价格因素，实际增长5.3%。你看，居民收入也增长了，对吧？现在中国都到了什么程度？失业人都到了什么状况？连建设银行总行都在减薪呢，10%以上啊，是不是？然后你这个时候回过头来说，居民收入同比又增长5.3%、5.4%，你说到底让人怎么想啊？对不对？多少人失业呀？真的像我说的，一点都不夸张，对吧？饭都吃不上了，对吧？连冰棍都吃不起了，西瓜都吃不起了，你这边还居民收入在增长，反正就你高兴，你愿意怎么来怎么来。那这个统计局也是配合这个20届三中全会，对不对？习近平不是爱听吗？那好了，我就把这个数据全都给你端出来，让你高兴高兴。对吧？就这么一个情况嘛，对不对？那就是又穿上了这套这个皇帝的新装，又出来这个展示了。现在这到了真的是登峰造极的程度了，对不对？那小男孩都说了，你这个皇帝新装是怎么回事？下面的人也都知道了，对不对？全世界都知道了，媒体全都报道了，对不对？如何如何？但是人家这皇帝，人家就是不承认，对不对？你全都说不行，我就是不承认，对不对？我就是这个，我这衣服漂亮，我这个皇帝新装就是最美的，对不对？我们北京就是引领全。球的这个服装时尚这个潮流怎么地吧？哎呀，真是一点办法都没有，对不对？居民收入居然也能增长，哎呀，然后呢，这都不算完哈。昨天啊，他那个就是人民网、人民日报头版哈，头版这开始又开始吹捧上习近平了，那真的是在所谓千古一帝不得了了。这12届三中全会，然后说什么呢？说。它这个题目叫"以进一步全面深化改革开辟中国式现代化广阔前景"，写在党的20届三中全会召开之际。它的内容很长啊，咱们就看看前面的那些话，大家就想一想吧。这中国真的是没救了，这么下去就一点纠错都没有，对吧？反正就是不论习近平怎么样，怎么折腾，他都是最厉害的，
它都是最好的。大家，我给简单大家简单念几句，大家感受一下哈。说，在中国民族伟大复兴的历史长卷中，改革开放是具有深远意义的伟大实践。四十多年前，中国共产党做出改革开放的关键杰作，进入新时代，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，以巨大的政治勇气和智慧推进全面深化改革，开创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崭新局面。如今，在全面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国家新征程上，又将矗立新的里程碑。看，下面这句大家听好了：九万里，风鹏正举。党的十八大以来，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，掌舵领航，以伟大的历史主动精神、巨大的政治勇气和智慧，掀起全面深化改革的春江大潮。怎么样？朗读的还是比较有感情吧，对不对？那不得了了，掌舵领航啊！反正就是什么呢？整个就是习近平以前做的那些事儿，不论他做了多少错事，什么总方针不动摇啊，对不对？各个方面啥都没有问题，谁都不敢提，一个错字都不敢说，对不对？就你最厉害，就你最了不起，你就是我们这伟大的这个舵手，掌舵领航，对吧？下面怎么弄，还是你来弄吧，我们什么都不管了。就是这个样子，然后就是今天吧，说实在，我看他们那个就是统计局的这些数据哈，我就在想，这统计局的人估计确实还是，你仔细想想，他就是这个躺平摆烂嘛，对不对？我们就全都不工作了，就哄着你来玩呗，你愿意看这些数据，那我们就编呗，对不对？编一个，然后那个小王，你说说这个，国民生产总值你觉得增长多少比较好？他说增长6%，反正有点假吧，太多了，是不是？啊，行，那就5啊。小李，你说这个居民收入是增长还是减少？减少一点吧。你看今年经济减少怎么行呢？对不对？二届三中全会增长，增长多少？5%，5%跟那个国民生产总值一样，这是不是有点假呀？那5.3%。那对他，我估计他们就是做这种游戏，然后把这些数据呢就全都写上了，然后呢就报告给习近平。我估计国家统计局，我觉得他们的工作是比较好做的，对不对？以前国家统计局编数据，你还得照顾到说，哎呀，这让大家相信呢，对不对？你这数据编出来太假，大家不信怎么办呢？对不对？不是成笑话了吗？现在就完全都没有这些顾虑了，就直接乱编，对不对？只要习近平，对吧？他那个智商能被骗住就完事儿了。别人至于说你这个国外的媒体啊怎么想，对吧？说你文瑞怎么想，那我们根本不管，对不对？我们那个公司发就得了呗。这就是中国这个现状。你说往后会是一个什么样子啊？一点纠错机制都没有啊，就是这个样子，对不对？你说现在要改革开放，改革什么呀？什么地方能改呀？中国现在是吧？就整体就是习近平把整个这个中国都带入到了一个死胡同里面，就是往哪儿改改不了。你只要一回头，那习近平就得下台。所以说呢，现在中国只能是这样不断的这样的往前走，对不对？像我昨天提到这个消息，对吧？现在中国黑龙江电视台主持人，对不对？去越南结婚，让孩子呢加入越南的这个国籍，这就是一个非常非常强烈的这个信号。中国在加速、快速的不断下滑。那有人说了，哎呀，后面还有这个北韩的，不用担心。谁知道呢？对不对？今天还看到一个帖子，就是这个大船要沉了，但是就在这个船里面的有的人，看到这个船要沉了，听到那个声音，这个人都觉得特别的高兴。就现在很多中国老百姓不就是这种心理吗？就是多么多么可悲啊！大家就在这个船里，但他也希望这个船沉，这个社会就到了这种程度了。正经一集呢就说这么多啊，咱们下次节目再见，谢谢大家。